今仔日，有感觉家己较有成长，有成长的所在，就是讲，第一公司就知影讲，毋免讲面真真吼，就是为着讲要有出脱哦。第一公司互人牵绳哦，可能做一个公司较中阶的主管吼，都管几个人，毋过搁爱听候，搁爱风台顶头的顶司吼，知影讲因第一受啥哦，因要伊啥，就做因的下骹手人，做因的助手。毋过其实是无家己啦，因为家己就会惊吓，惊讲表现无好啊，惊讲互人失望，会失去一个机会，就变做咱为着即个机会，嘛毋知影有抑是无，煞互咱家己逐工拢伫紧张。紧张其实嘛无法度讲是正确方向，互人讲看到你的表现。毋过就是家己第一紧张，胃无好，想想的其实真是袂好。其实会当做家己毋是讲用即种减的即种心理讲哎呀，人拢无眼光啊安怎？毋过第一心理上，第一头壳内底心肝窟啊，犹原是要伊的。其实是毋免安尼，因为安尼就变做讲得袂着就会一直讲这嘛无啥啦。哎呀，我毋是会甲人抱的人啦。我敢若会晓做代志所以无互人欣赏。无就是讲家己会做有才调，袂愿做人无讲就是会有足侪想法。毋过即种想法背后拢是讲真正对家己，就是想要得到毋是真正看互开。最近有真正较看互开变做讲伫公司有淡薄仔失较差，毋过嘛袂讲伫想讲要安怎安尼搁较无机会袂讲为着即个机会若毋知影会来袂来，有可能别人就看破家己的骹手早就无望毋过心内搁伫想讲若无机会，若换一个顶司，敢有机会若有即个机会若来是会互人看到有表现的机会，就逐工咧想这，其实就是对家己嘛真无好嘛无法度认同即马做的代志，袂讲骄傲就袂煞讲有一个人伊若讲甲同性做伙，毋过伊心内就想讲这是若有机会我嘛希望有另外一个性别人会安怎会当嫁互好野人就是是得袂着所以讲无。毋过心内价值犹原是安尼去想，安尼就变做讲袂感觉家己即摆的状况是足骄傲的安尼就真无彩。咱应该爱认同咱即摆注心伫做的代志莫想讲即摆注心伫做，煞感觉讲这无搭无煞这做粗俗的这拢是无法度家己伫认同家己。即摆我的题目应该是了解家己、认同家己、爱家己毋过咱即个社会当然拢毋是安尼，拢是安怎磨练家己拢是安尼，安怎甲家己改变，成做一个根本成功的人是根本咱就豆豆调整调整甲伊共款。这是咱即个社会目前拢是安尼的教育
我的豆豆仔讲，亲像讲中文，逐个拢讲哦，实在好用，实在水吼。即摆就豆豆仔知影讲哦，这无影吼。台语是人去讲甲安尼吼，家己就认同即种价值观。今仔上台语课吼，有影嘛是讲，即个发音啊无够标准吼，无做歪音吼，这就是可能讲话爱训练，毋过听是足敖的吼，因为我不时地听。毋过就是讲话就是无法度放即个音吼足准的，可能拢会走音去。毋过即摆嘛想讲不要紧啊，这哪有啥吼？而且我专长就是写听别人的音，甲伊写出来。有可能讲较袂好势，就是逐个无共款的专长啦。有的人就是讲啊做歪音，有可能自细汉就伫讲啊，公阿嬷带大汉，而且这中间佫无长吼，无讲长去学中文，认同中文吼，安尼有定根吼，我就是无定根，嘛不要紧，我就是捡转来迄种角度，讲袂好势，就是豆豆仔学啦吼，就这要紧的，就是别人安怎讲安怎想吼，拢是别人的代志吼。我可能嘛是爱听讲甲诚好的人吼，讲的台语，这会使互我加学一寡台语词、台语音吼。毋过就是安尼嘛无要紧啊，就是讲毋免讲家己吼去。就是做侪拢是家己无法度过家己这关吼，会想讲我哪会安尼生？就会一直怀疑家己的价值。我即摆就是知影讲有可能我的口音部分吼，就是无遐迄个音会走进去。这嘛不要紧，抑是讲无啥好势，搁爱讲。毋过讲啊真好势是一个能力，吼是一个才调。毋过我的理念、我的想法，其实是另外一种物件。毋过即个社会可能大家拢袂注重，拢注重有即个能力家己发挥。无能力的人都莫互人加艰苦吼。有即摆社会拢是安尼观念，变做家己的价值吼，就变做因为别人的眼光吼，别人安怎看，变做找袂着家己的价值。因为吼，毋是侪人表现拢诚好，而且就算是看起来吼做好势的人，伊犹原是会看着家己的欠点。所以讲，这不要紧，我即摆就是吼，甲即个较开阔的，就讲今仔日开会，我可能讲台语，有人就会讲讲国语啦，听无啦。我嘛袂生气呢，我想讲，这嘛无啥，这就是有的人就会安尼讲吼，就是讲袂该看做吼天大地大的代志，因为我即摆可能豆豆仔有伫写家己的台语的即个词典啊，感觉家己做的物件是有价值。虽然是讲叫我去讲故事、讲啥，即种口语方面的表现是无遐好。毋过相信讲未来第一台语的创作用文字写的这是无啥物问题。有豆豆粒、豆豆粒安尼，有一寡即个文化词都是会豆豆甲伊掠转来当然你若讲台语爱讲甲即个调、即个声拢记条条这就是需要讲定根足知的我即摆无遐知变做讲台语是互人听较艰苦迄个音无遐准，嘛不要紧啊。我有我的价值，毋是讲表现拢诚好的人较有价值。
其实逐个拢有，而且我做诶代志，有诶人拢做有才调，毋过伊可能无去付出，就亲像讲会晓台语诶人嘛足济，啊有诶人会去研究，想要家传承落去，就会去做老师去创啥，啊有诶人就毋是安尼，就足惊讲互人骗去，足惊讲就是讲无够坚强，足惊挑战。其实真正爱坚强，坚强较有法度做代志。做代志就是一种时间，一种付出。啊，若讲足惊做代志，像讲囡仔有一个囡仔婴仔的人伊不时就想讲有人甲伊挑战，有人安怎伊是一个受害者，就变尾仔伊就啥物代志拢无做，会当加做。伊嘛真正有趣味，毋过可能无遐坚强，足惊互人讲话。其实就是互人讲话，毋免要伊别人伫想啥。若找着家己，就会使毋免要伊别人伫想啥，别人伫讲啥，别人的看法，就像讲有诶人的价值，毋是伫台语，所以伊袂互伊囡仔，袂甲囡仔讲台语，啊，你讲台语，伊嘛袂感觉讲有价值，伊会想讲哪会讲啊无好势，听甲有艰苦，家己艰苦着。毋过咧，这就变做我若找着家己知影家己的价值，安尼别人安怎反应，其实就是袂讲足重大，袂对我来讲足甲我影响的，这就是豆豆爱去找出家己的自信，就是安尼。